Hello，大家好，终于又回到这个熟悉的背景了，是吧？然后今天呢是一期拆箱的视频，然后是来自清明的上一期的新品。我是一共买了两件衫，然后三条马面，然后就在这里，是两大盒。首先呢，我要夸一夸它的包装，这是我见过的除了棉花糖和云想之外包装最好的一家了，而且在同价位的汉服里面能做到这种包装真的是特别良心。但是这种带皮纹的盒子，然后盒子特别的厚实，就可以直接当收纳来用。那我们现在来开箱吧。首先是第一盒，这盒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哎，这个包装纸也好好看。有个赠品的小耳环，虽然我用不到。然后因为它每件衣服的包装纸都是不一样的，我这里还有个小耳环，那来拆开来看一下吧。就是那些梅子的栓子，把它拿出来。这个料子是丝麻，但是感觉比我身上的这件丝麻更软一些。然后我做的是琵琶袖的竖领衫，对，竖领衫，然后加了袖口和下摆的圈襟。这样感觉更好看，我尤其喜欢就是深色的衫和袄，然后加上圈襟的感觉。然后领子是真丝缎，就是合瓣，就很多人都认识的料子。子母扣是金色的，我买的时候还挺怕这颜色会显老，但现在看起来，尤其在阳光下还特别好看。不知道一会儿在阴影里面会怎么样，就没有想象中的那么暗。其实，只是第一件。好，第二件绿色的包装纸。这件是春蓝。这件我记得一共就十件以内，然后被我抢到了。哇，这颜色特别好看，灰蓝色的。然后是做的窄袖的竖领衫，然后这个料子是丝棉缎，所以就是特别的比较轻薄，其实这种天气也能穿。然后料子也是提花缎，然后这件比较特别的是它的扣子是仿玉扣，就不是我们常见的那种金属的子母扣。然后它还另外做了袖缘，也是跟领子一样的料子。好，下一件。这条应该是马面了。是我买的那条月白的素纱，对，它的料子是化纤的欧根纱。其实我本来还蛮怕这种欧根纱，尤其还不是真丝欧根纱做出来的裙子，就一般会比较蓬，所以不知道这个感觉会怎么样。看上去还好哎。那这个系带和裙身的配色也是很好看。因为它卖的时候是把它当做马面的外层来买的，也就是说单层会透，所以必须搭配衬裙来穿。但是我没有买它的衬裙，因为我感觉已经有很多衬裙了。我这颜色是月白，就特别喜欢这种颜色。
特别好看，是吧？然后裙头这里的料子也是提花缎，这里有青云的标，刚刚那两件应该也有，我还没看。然后系带应该就是这种肉桂色的雪纺的料子，啊，特别好看。下一条。然后是后面一盒，这里面应该就是松叶和珊瑚的两条麻面了。这一条是珊瑚，这种就肉粉色。这种质感就又像纱又像缎，然后这个光泽感非常好看。我记得我是有这个料子的白色的松裤的，应该是这个料，应该是一样的，所以我就没有买它梨花的那条。主要我还是觉得这两个颜色比较特别，所以就买了这两条。裙头跟月白的那条是一样的，然后这里也有标，然后系带也是跟月白的那条一个颜色，应该这期的系带应该都是这个色，还挺好看的。这是它的正面，这种阳光下的光泽感特别好看。然后那我们看一下另外一个颜色。这种绿的好喜欢，这种绿色有点像那种抹茶绿，然后带一点灰度，就特别好看。那我为什么还要买小猪英语的那条抹茶色的马面裙呢？没事，绿的多几条没关系。裙头和系带也是一样的。好了，那么开箱呢就是这五件，然后我会上身做个搭配给你们看一下。Thank you.
国的好多视频我都还在剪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剪好，就当我没有说这句话呗。